对于父亲的印象，我似乎有着一大段的空白和模糊。比较印象深刻的几件事情是，小时候当我生病感冒，坐在楼梯口时，父亲就会过来关心我，问我要不要吃苹果。以及国小放学回来的时候，是父亲送了哥哥和我棒球和手套，并陪伴我们一起练习投球和接球。还有我国中住校的时候，父亲从他有限的金钱中买了一只新手表送给我。在之后，父亲就从我的成长中缺席了，取而代之的是有着一样的外表，却生活在另一个世界的人，但从没有人告诉过我到底是怎么一回事。102年8月17日，我们参加了台北社区故事影像记录计划说明会，帮我们打开了这一扇窗。从那天开始，我透过摄影机，重新经历了一次认识父亲的过程。我一直想不起来说，比如说我是什么时候才发现，或者说才知觉说爸是有精神疾病。有时候我就觉得，好像有点，就是那个确切的时间点。我小时候就发现，为什么爸在那边窃窃私语？那你问他怎么说？那就说没有啊。你那个时候发现这样子，你也不会觉得他有什么，你可能就觉得不会啊，他就是这样，对啊，对啊，不会。哎呀，你并不会觉得他是疾病啊，对啊。据说父亲是为精神分裂症的精神病患，然而父亲发病的时间和当时的情形，对于我们来说似乎是一个谜。那你第一次知道爸有精神疾病是什么时候？小学吧，你小孩子都会接收到很多这种不经意流露出的讯息啊。譬如我在睡觉，那可能他们在讲话，你可能会中间有听到一两句话，然后又睡着，然后你听他们讲话的声音就知道他们在讲悄悄话，然后所以你就会特别的这是在讲什么，所以你当下你可能只是把它听进去，你没有不以为意，可是有很多这种片段的图片让你拼凑出，大概可能好像有什么事情这样子。我特别问他说他是什么时候生病？他不是说10几岁的时候，17、18岁的时候，肯定是在，好像说是在商专毕业，在当兵之前那段时间吧。所以他跟你说是什么时候？迄阵你后面去住院是当时？甲因一美国人遮啦，做伙了，我离开，我有去住院，礼拜。迄阵你住院是当时？当然，我伫湖边里啦，我就是抽考啊嘛，抽考了嘛，退当兵嘛，阮妈就去体检了，我是伫咧，是有问题，我是讲要去，有是人知影，双杠，迄个双杠就是行海，还有起弄一个，就是按不了，我讲有啥对？可能是双杠迄个较弄了较强，总是自国中可能去弄着了，甲高中国中、
囝人知影，我讲话啥都拢听。我是我怀疑。可以明显感受到父亲对那段岁月的懊恼和悔恨。如果人生可以重来，父亲应该会有着完全不一样的人生吧。父亲的状况，有时是自言自语，有时父亲是类似强迫症的情况，他会一直重复讲，并要你按照他的方式做事。如果你不按照他的方式做事，他就会不高兴。啊，无是你若是追吼，安尼，我安尼这样子哈，在我们咩？要无？看完对吧？在我们咩有无？安尼对吧？处看一下对吧？啊，安尼好，安尼好咧，就伊哦，咩好嘛？安尼好啊。想做个来，啊，等我你来好啊。全部装了？没有，对啊，还有一点。对啊，那阿公晚一点饿就没得吃了。没关系，你来用吃呀。哎呀，啊，我阿妈回来会不会饿？提醒一个尔啦，知无？有你若你买，你买啦饭碗无，靠拢用安尼，伊讲嘛是，阮迄个落啊，你如果在外面若咧卖迄个饭碗哈，有饭碗用，安尼，你我啊，这边要滴饭，第一个爱。后面小点用开这种现在放一下啊，这段没去吧？父亲一再的重复讲解如何用塑胶袋装饭，我女儿却已经受不了了。要碗底哈，啊，要做一下，他食是哪有够？啊那迄个安尼，啊要食好半，要安尼，我咧食好，啊啊，免啦，讲你，我无甲你免。甲你，拢是甲你提醒了。你是哪有够啊？所以你看咧吼，碗呢，啊你用安尼开的是你毋知影我是，甲你提醒啊，叫你免，啊看你啊，干安尼。父亲很难接受别人的拒绝。10分钟后，父亲依然为我女儿的不接受而耿耿于怀。像啊，这个情形我就甲，弟，这情形我就甲迄个讲过，莫你，这若讲是变安尼。看哪，盐啊，你毋知讲毋知影？哪是色条？啊？
伊是讲要算遐。我是我甲提醒这啥呢？啊，伊毋是知影，我甲讲嘛，伊毋知啊。那他不是有示范吗？阿公那讲有没有听懂？就是用这样子，像饭团那样，是不是？我是咧小可你讲，这个第一碗嘛会杀你啦，第一碗咧倒入去安尼，第一碗无要啥物，哦，你若第一碗呢吼，第啊冲开，倒入去。哦，原谅的。因是讲讲了讲，倒转来，我是无甲讲这话，啊无啥无话通讲对吧？啊伊第一这个鱼吼，哇，这。父亲共花了20几分钟，示范了10几次的如何用塑胶袋装饭，一再的提醒我女儿。更多的时候，父亲会把所有的东西都收起来，束之高阁。即便如此，父亲有时候也会有令人觉得好玩和有趣的一面。还要写吗？要。好，你写下啊。作文写的熏陶，我们的孩子就会成为一个有感的人，富于同情心的人，对吧？第二个，让孩子多和科学亲近，接受科学的洗礼。我们的孩子就会成为理性的、实事求是的人，做事有条理。科学跟水哦，差在什么地方呢？他没有写科学。父亲已经尝试教导我女儿功课近10分钟了。父亲对于研究科学和文学的差别的认真态度，超乎我的想象。桌子弄倒之后，父亲异常淡定，我女儿则已经过了1个半小时了。父亲和我女儿也从科学和文学的研究到了数学的增分数。看着父亲和我女儿的互动，时间仿佛回到了过去，很久很久以前，父亲也曾经这样陪伴过我。身为儿子的我思考着，我能为父亲做些什么。于是我带着摄影机，开始寻求这些问题的答案。我们是属于台北市康复自由协会附设的孙妈妈工作坊。在我们这边接受工作训练的学员，就是要有机会再回归社会去工作。生了这个疾病的朋友，他们真的会遭受到很大的生活的改变，他们也需要，不管是我们还是其他这社会大众的接纳，让他们好好的走出这个疾病。不能说完全好，但是他们可以学着好好的去跟这个疾病相处。只是我们要给他们机会，我们要给他们时间，好，所以我觉得这个疾病绝对不是绝症，绝对不是需要被隔离、被关起来的，他们只是需要多一点时间跟机会，还有一个正向的鼓励或者是正向的眼光。或许是由于这么多年来，我们一直觉得这是一件很丢脸的事吧，我们一直没有积极向外寻求协助。我们对于精神病患的治疗一直停留在住院医疗，
尽管社会上已经多了很多类似台北市康复之友协会及孙妈妈工作坊这样的机构，但我们知道的却不多，而这也是我们这些年来一直没有做到的部分。如果当初有接触到这样的机构，或许父亲现在的情况会好很多。有一次，妈妈告诉了我，就不知道刚出生是就有感冒还是什么，不知道了，那就一直哭啊。我们呢不知道怎么办，就只好就这样。那一天就比一天严重啊。有一天中午，我爸上去就看我就在讲说，那这个孩子都不会动啊，都什么尿尿啥弄的，那他就6、7天了，那他就自己抱去，迄阵啊拄12点，迄阴性迄个无，他就跟你爸讲说，你赶快送到基督教医院去啊，迄警告就拢变色了，他就再去基督教。基督教他就做检查他就做出来，就说那个肺炎那就在那边住院保养。我不知道当初父亲没有放弃了我，是因为他类似强迫症的症状，还是因为他不放弃的个性使然。当我一直以为是我在照顾他的时候，他却早已照顾了我。然而，由于父亲的无病耻感和长期没有服用药物，父亲的情况时好时坏，情绪起伏很大。我从小到大我就没看到爸来吃药。我公公的那一部分就是说，因为他是一个无病耻感的病人，也就是说他不认为他自己有病，那他也觉得他不需要吃药。那其实这一点对于他本身其实并没有好处，对于家属其实也是很困扰的一件事情。因为这个代表他的病绝对不会有起色，就是起起伏伏的落差一定会非常的大，所以身边的亲人如果跟他接触的话，真的会非常的辛苦。在父亲和我女儿研究完功课的第3天晚上11点多，妈妈打电话来，希望我回去一下。我回去所听到的是，你若调袂欢喜，你调一个免钱听啊！我已经听到耳孔要塌去啊！无论啥物拢我害的。你对我看有啥讲我看我外要收，搁外要收吼。你做哩你讲话恁囝听啊？好，你我讲，你嘛是嘛？吼。迄话嘛真够选的。叫伊我们讲，要先讲大讲好嘛，干了来，那安尼讲袂来个，我免问嘛袂来，问啦。对啊，你着直迄个就恁好啦，莫讲，恁的店的代志，恁迄个顾客的代志，恁着搁讲啊，搁迄个啊。哦，早。已经用掉啦。是你去我咧，我听。父亲很容易将现实与他的幻听、幻觉或幻想全部混在一起，怀疑家人、误解家人、责骂家人。你越是想要帮他，越有可能成为他的箭靶。父亲这种没有缘由的乱发脾气和随便辱骂，不但造成家中的冲突，也是多年来我常常不能谅解父亲的原因。我常常觉得，没有父亲也好过有这样的父亲。你不知道自己的幻听，不知道你自己说的东西是妄想，那个叫做没有病耻感。有病耻感一定要慢慢的才去跟他解释，不是说你讲一次他就可以听进去，你要从很多
PE 的方法，就跟他引导说，就是像说你说，你听到那种声音，其实我们现实上都没有人讲话啊，你怎么会有那个声音？那这个声音就是你脑部有一些状况，那我们当然就是要去接受医生的一个那个治疗。那到时候我们涂的药就是让你那个不存在那个声音，就叫幻听。那这个幻听我们就看能不能把它解除掉，或者是说，我怎么去闻到一些臭的东西，还是怎么样？这些都是可以经过医生的协助，那你就可以改进。所以一定要让他们知道说，这个只是病的一种。那他会一定说，我没有病，你才有病。我说好啊，我也有病啊。那我们同时来接受治疗，就是先慢慢的去把他带引导这样子。他想的世界就是对他来讲就是真实的世界，不去跟他辩，不去质疑他，倒是你要去看到他正向的一面。我公公的那一部分的话是现在目前的做法是说，我们再多询问一些相关的知识，还有一些不管是医疗还是复健机构，看能不能给予一些协助或者是建议，对于这种无病耻感的病人，能不能有一点帮助，让他有一点改善。没有病耻感的病患，因为认为自己没有生病，所以往往不愿意就医或服药，这也造成了医疗所不能达到的死角，无法给予病患和家属适当的协助和照顾。如果政府能建立起在地化的社区服务医疗体系，从和病患做朋友开始做起，深入社区，取得病患的信任，掌握病患和家属的情况，在适当的时间给予及时的帮助，对于像我们这样的家庭将是莫大的帮助。我很想爱我的父亲，但是父亲却常常有如刺猬般令人难以接近。我还在学习，学着让自己接纳他，让我的家人接纳他，就像当年他没有选择放弃我一样。这会是一个漫长的过程。